生出场。这是我第一次看到男生有这个姿势这样出场，对，就现在脑子里还是一直有你那个身影，很可爱啦。OK， 来了，我们这个厨师是以西餐为主吗？对，西餐为主。好，那你们这个一开始学，你是在学校就学这个还是？没有，我不是本科，不是科班出身的，是就是退伍然后去应征这样，对，然后慢慢从当学徒，对对对。所以你现在是主厨了吗？没有，现在是副厨。哦，副厨了，快了，快了。副厨就是厨房里的第二把手了嘛？对，没错。所以你未来就是，有可能，有可能。什么叫有可能？一定会吧？因为目前所学的还是不是很多。哇，有点信心啦，信心啦，真是。会不会当主厨？会。你应该这样子，会。会。真的，他真的做，他真的做。对，做完会，然后，对不对啊？好了。请我们的未来的主厨做一个自我介绍。Hello， 各位美丽的公主，大家好，我叫许世伟，今年30岁，身高177公分，体重71公斤，水瓶座 AB 型。我觉得厨师这份工作是要有耐心的，就像各种食材一样，要等它熟，跟谈感情一样，急不来的。谢谢。小卡片。哎、欸，哦，各位女生，对于王子的第一印象如何？请选择。OK， 哎呦，不错哦，中上班，中上班的啊。来，这样子有没有稍微不紧张一点？有，最少第一关。来，小摸，王子你好。你好。对，就是你会煮菜啊什么的，感觉很棒，因为可以煮给女朋友吃。没错。对，因为你用娃娃脸，看起来大概像大学生。哦。真的。哎，可是因为我不太喜欢男生穿那么高的靴子。靴子啊？还是说你不喜欢男生把？你是说筒还是跟呢、啊？筒这么高的哦，不喜欢穿高筒靴啊，然后就把裤子穿进去，对不对？其实我也不喜欢。可是你会因为他这样子的一次打扮？不会，不会。一般人比较少这样穿，大部分都是把裤子盖在靴子外面。你平常应该也是这样穿，对不对？对，好。大部分阿兵哥才会这样穿吧？啊，还有耍帅的，你知道吗？还有耍帅的，好讨厌。还有吗？桑尼，其实我觉得刚刚王子那个拨头发真的有吓到我，帅不帅？就是帅到饿，对不对？就是各种百感交集啊，就喜怒哀乐完全涌上心头了，是不是？因为你很老实。对，然后其实最重要一点是他年纪大我有点多啦，嘟嘟。王子你好，你好。我觉得王子长得很可爱，我喜欢可爱型的男生。然后，而且我觉得王子会厨艺，我觉得非常厉害。因为我本身有一点笨，然后可是又想要别人煮给我吃，我觉得非常棒。对啊，有一个专业的，有专长就加分。你觉得你是可爱型的吗？我觉得我是帅气型的。我是怎么样也想不到他会讲出这个答案来。我心里想说他应该觉得他自己是帅气型的，可是我没想到他真的会讲。对，顶多他说我觉得我不是可爱型的啊。好，对，这样也好，来大家了解他的想法。豪乐斯，就是我刚刚一听到他是厨师，然后眼睛都一样，因为我很爱吃东西。哦，嗯，然后我就吃不胖喽。嗯，我是吃不胖，很好。气死了，撞墙了啊！要来开玩笑，开玩笑，口气不对哈。好，不管怎么样。大家有印象了，我们就加深你的印象。是的，王子的生活。最近有空的时候，我会多看语言的书，因为我觉得多学习一种语言，不仅对自己未来很有帮助，也可以认识很多不同的朋友。另外，我会去健身，健身不仅锻炼自己的体能，也可以让我纾解生活上的压力。我的另外目标就是练成6块肌，虽然他们现在很团结，不过我相信我一定能练成的。
我觉得料理是厨师的情书，希望能用料理让贴心的你看到我的真诚。这边，我喜欢做菜给男朋友吃，但是因为他是厨师，我会怕说我做可能他就会觉得差太多，他会批评你的厨。对，因为以前男朋友就是做菜他会嫌。好坏哦，聪明的男生就不会干这种事。对啊，像我老公都吃光光哎，但是我做的也不难吃。主要是他自己不会做了，我告诉你。没有，我老公不会，很会做。怎么会很会做？不会就不会。不好吃不。而且我跟你讲，就算女生做的不好吃，这是心意。对呀、啊，对不对？很重要、啊。也许好，换一个方式说，哎，下次我们出去吃。对。但是说你难吃，或者说，哎呀，宝贝，你不要那么辛苦，好累，带你出去吃。对，这样就好了嘛，笨死了。重点是，然后你跟他分手了。重点，现在啊，不不不可能。现在这种状况啊，你会怎么处理？女生做菜给你吃，如果是女生为我做菜，我会非常开心哦。对，不好吃又怎么样？不好吃那是其次，重要是那个心意。嗯，对。好，我们也要了解，因为既然有人提到嘛，你现在工作时间是怎么样？工作时间是9个小时。嗯，对，从早上10点到那个晚上9点。这样就是9个小时哦，就是中间有休息，中间是2点的休息。哦，扣掉中间的时间。那你有假日吗？没有假日。没有假日，就是电休，就是固定一天电休的，然后假日都要上班这样。哦，这个讲出来不知道哈，这个会不会有影响？我现在心有点紧紧的，很紧张。谁推荐你？表妹。表妹哈，年轻人推荐看看，我们以后要评估一下，年轻人推荐跟长辈推荐，谁的胜算比较大？谁的灯比较多？王者推荐。大家好，我是四伟的表妹，很高兴来这里介绍我表哥。我哥在工作方面上是个很认真，学习态度也很不错哦。我哥是个很爱学习新的事物、勇于挑战的人，是个贴心懂得尊重别人的一个好男生哦。各位美女们，选他就对喽，用他的贴心温暖你的心，用他的料理打动你的胃。谢谢。是我心里那一紧啊，不是。哎呀，怎么样？因为他说10点到晚上9点，这样等于几乎所有时间会跟他不上。那一天如果上班到最后最放松的时刻，应该就是要一起吃一顿晚餐。嗯，那晚餐我们也没有办法一起共进，所以只能吃宵夜了哈。这样我会怕。那我问一下男生好了，这是因为这也是你交不到女朋友的原因吗？好像是。对，因为时间，因为其实女生很需要被陪伴的。可是她这个状况，以你目前来讲，好像无法调整，对不对？目前是无法调整。好，今天在这里呢，没有女生为王子留灯，我们也请王子发表一下感想。好，今天很开心来到这里，虽然没有获得到各公主的青睐，不过很希望能交个朋友，谢谢。好的，相信在她这个敬业的原则下，他的厨艺应该会越来越好。祝福你，我们谢谢王子啦，谢谢。好了，今天状况有点捉摸不定，对啊，一下开心，一下低潮，跟最近的天气差不多呀。今天觉得有点可惜。没有遇到心目中的公主，不过没有关系。如果想要认识我的话，可以到台视的官方网站那边留言，谢谢。好啦，你就看看下一位王子的介绍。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王胜元，今年26岁，我是一个保全，但是我不需要交管棒，也不需要警棍。因为我是一个保全业的督导，我主要工作的范围在台北市内湖及南港，工作内容是监督各驻点保全的执行品质。简单来说，就是看各驻点的保全有没有偷懒，还有鬼混，有我在你身边，就可以保证你安全的品质。哦，这个可以说是另类的人民保姆。嗯，而且他好像管区跟你有一点点接近哦。好，好，八级的，嗯，拜托了，欢迎王子出场。最
安全的男朋友，女友的终极保镖。下段登场，挑战我不怕，豆豆也难不倒我。